了，就鱼喽！好家伙，跟我抢钓位是吧？鱼货都没下，等我来表演。他走掉了，他怕涨水。空军。南极青春版5米之内没有对手。我觉得问题不大，这是一款进攻型鱼饵，立体动态诱鱼，让鱼更疯狂。咱们用这个皮先绑个钩子，金杠0.6的，绑一个秀2的小钩子，它比较顺滑，不会挡。天冷了呀，不好钓呀，咱们今天用小一点，0.6的线，2号绣钩，6号的主线。刚才是用鱼腥鳞的7.5米极轻大物，来吧，抛下希望的第一竿。刚刚那里有翘嘴砸水。哦呦，接口，小翘嘴凶得很呢。大壮了，大壮了，慢慢的溜了。2号的绣钩，现在没出水面，一直往里扎。我操！翻你了，翻你了，翻你，翻你！哎，回来！我想想，我捞一下了。有，哇，这么大！专心，来，快点！把那个抄网拿过来，短的。弄。哎，大家伙！抄了，抄了！哎呀，来，捞过去身。哎呦！我去，这个鱼难说，难说。那，哎呀，哇，谢谢啊！哇哦，哇，好漂亮！哇，溜了我蛮久，因为我钩子太小了，我不敢用力，一直在溜。来看一下我2号的绣钩，慢慢的溜，还是把它熬上来了，搞定。又来了！哇，没动作，一提竿就中了一条。来帮我溜一会儿，拿着杆子啊，拿个大抄过来，总是让他帮我抄，怪不好意思的。溜过来，树枝杆子，哎，你就准了那树枝杆子，要手杆，溜过来，来，再躲过来一点，哎呀，是不是？好边，嘿嘿，大板鲫来喽，大板鲫鱼，鲫货。刚吃完饭，咱们继续搞。下午2号秀哥刚了条4斤的大鲤鱼，吃个饭下来居然涨水了，现在的水位居然有3米多深，走水好严重啊！这么深的水，咱们只能钓焖竿了。拿个塑料袋在竿梢上面扎一下，醒目一点。拿出我们的灯，照着竿梢，孤零零的，我的夜光漂掉下去啦！哎呀，不要跑！哎，果然有一条忍不了了，但是没挣扎。哎呀，是个柴鱼。忍不了了，来吧！没错。差点回到锅上头。光要救一条，1夜以后，一晚上第1条啊，2个小时了，庆祝我们上鱼。什么鱼？我去，难得第一次钓到鲢鱼，塔姆，
我去，第一次在家钓到塔姆，这是叫塔姆不？得道之王。好看不？鲶鱼好可爱。哇，解锁塔姆好可爱呀！你看，好好看。我去，这是什么？喂，有冲劲，有冲劲，有冲劲。不知道，还没入水。河流之王塔姆啊，刚刚钓了条塔姆，这是条什么？哇塞，本季。你来给我掏鱼啊？拿动。你来掏鱼啊？这么厉害的吗？好了，今天给你抄一次啊。等一下，你先把那个放下去，我拖进来，然后你就往回拖，好不好？好像是条大鲤鱼。等一下，拖。哎呀，捞的好不好？厉害！好重啊！嘿嘿。哇，手是哎呀，又是一条金尾。我说这个力道怎么不对呢？力道那么大。泥拐子力道很足的，你看上来了还有力气。你生喉干什么呢？吃到嘴里面去了。生喉了，吃进去了，搞不出来了。又是一尾鲤鱼，漂亮哦！哇，上了鱼，咱们吃个苹果，庆祝一下。黄鸭叫。呼，又是一尾黄鸭叫。呼。1点多了呀，咱们明天再搞。哎，今天没人跟我抢钓位了呀。或许他还会再回来，后来才明白，过去已成过去，谁都不来了。哦，豆钓上来的。这条鲤鱼不对呀，那条锦鲤呀！你来，这是谁放生的？你能不能啊？他今天不给你上。哦，就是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。好吧，今天下午只钓到1条啊。吃饭去了，茶忘记收了，烧干了，干巴了。你跳舞了你，忍不了，这能忍吗？来了，这人能忍吗？那副标都跳舞了。呀，黄鸭叫一条。没挂的。嘿嘿嘿。点关注不迷路。快看，我老公在家就能钓鱼，这样我是不反对的，顺带把娃都带了。快看，你们不是说这个水里肯定很多鲶鱼吗？自从我上次钓了一条大鲶鱼之后，我发现这里面绝对有几十斤的。钓鲶鱼嘛，肯定要点秘密武器啦，臭鱼。嘿嘿嘿。我买的这个臭鱼怎么不臭啊？宝宝，你闻一下我这个臭鱼怎么不臭？买的假的了。这个味道绝对够瘾，来，粉丝先闻。用这个绝对能钓到大鲶鱼，咱们试一下。苍蝇全部招过来了，鲶鱼绝对喜欢。20号的钩子，来一条。房间今天晚上应该不能住人了。哇塞！为了巨大鲶鱼，我忍了。来吧，抱下希望的第一杆。苍蝇全部都来了，应该靠谱。挂个铃铛，坐等上鱼，把剩下的冰起来。这个味道没有半个月散不下去啊！手干给它整上，毕竟咱们昨天上了一条大草鱼啊。下一条给你啊，咱们依旧是一个钓浮在水中摇摆，一个钓底钓鲤鱼，钓浮的可以钓草鱼啊、翘嘴之类的，削一个嫩玉米用来钓浮，你们懂的，我这里米削也是有的啊。一个嫩玉米，这是它在水中的感觉，上钩是动态的，让水流飘来飘去，钓浮，吸引草鱼翘嘴。下钩一个滑钳，一个老坛，鱼咬了，
就托起会滑动，抛下希望的第一杆。今天用一根新杆子加掉你的海棠，花生报警器，只手绳，鱼一拖就会报警。秘密交给你了，守大鱼的任务，有口吗？你看这快递，刚刚有人问我是不是开快递站了，这是他买的，我刚拿的，没口啊，仔仔，好热是不是？爸爸给你洗澡好不好？你在干什么？哎呦，这么大的鲤鱼啊，你钓的？哦，今天上午钓的。好厉害嘞！这个这么开心啊，多多。你们帮我看着小孩子游泳，我去钓鱼啦。不哭了，马上了。我的浮漂都黑了，黑漂了，黑漂了。来，好饿了，好饿了，黑漂了。来，跑掉了。泡了一天了，还是这么臭。打！哎，来了。我操！靠！我刚刚不该斜着攻导致我不立着。我靠！这么大个鱼鳞，这什么鱼啊？难怪跑了，毛到的。这应该是草鱼的鱼鳞吧？我对劲啊！今天疯狂的跑了第3条了。既然都毛到了，证明窝子里面鱼非常的多，不然不可能毛都能毛到是吧？大黑漂为什么是毛的呢？大晚上还是不能开着窗户钓鱼啊！你看房间被蚊子占领了。我他妈来了！可能会有一点扎嘴，没事哦，你尝一下。这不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来吧，第4条，你再给我跑，好不好？好。又切了，今天跑的第4条，还是第5条，鱼太大了吧？点关注不迷路。你们觉得在我家的阳台上能钓到什么鱼？钓鱼不打我，钓的也不多，咱们简简单单打一勺。搞你头！打到上游，让味道飘下去，挂上一颗反底钓法。这是在水里的状态，稍微有一点悬浮，就中鱼了。下面这个钳锥用的比较重，吸进去之后，鱼一甩就自动吃鱼。这个钓法钓草鱼、鲤鱼基本无解。来吧，抛下希望的第一杆，还是用这根无爱轻狂7.2的，因为这种钓法钓的鱼个头比较大，咱们用一根大5杆连鱼竿，不然扛不住这个冲击力。挂上咱们的报警器，来一根绳子拴在报警器上，上鱼自动报警。坐等上鱼。儿子。我不是有2只吗？还有这只大的。他老是喜欢装死，没有想到他今天会跟我来真的。往前走，我又怎么能够忘掉你的温柔？
有一点。好吃美味。还挺好吃的呀。嘿嘿嘿。现在6点钟，这么早就跟我来抢吊位的吗？守居屋第2天，只要我不收干，就不会空军。我的问题，这个报警器坏了，那声音很小，难怪昨天咬了一口没有守到。这个没电了，没电了，咪咪。你怎么了？守居屋第3天，睡一个。下雨了，涨大水了。守居屋第5天，刚涨完水，这个水更加浑浊了。都说清水的虾，浑水的鱼，今天肯定靠谱。走。我靠！怎么突然涨这么大的水啊？地图啊，是我亏待了你。正好涨水钓不了鱼，今天给你整个4菜1汤，好吧？第1道菜香煎苍蝇，第2道菜香辣虫子，3道菜蜗牛刺身，第4道清蒸蜘蛛，第5道菜红烧七星条虫。哇，好吃啊！汤就不用我安排了吧，多的是。来个蜗牛虫子。哎，我的夹子，还给我，还给我地图，还给我。你看地图把我的夹子抢走了。仔仔，你吃不吃红烧虫子？嘿嘿嘿，红烧虫子，你给不给我？会噎死。哎，谢谢。改天再吃新菜系啊。守居屋第7天，还是一句，只要我不收干，就不会空军。好里头。你看这个水位，经过几天的暴雨，这个水位达到了历史最高，这个水流是非常的急呀。我这里刚好是一个回水湾，鱼肯定全部躲在我这里，对不对？一口啊，给你们看个好东西，彩虹哦，10几年没有见到了。咪咪，相信我，今天肯定能让你吃上鱼的，好不好？守居屋第8天，怎样的龟息才能7天都钓不到鱼呢？好，加油，肯定给你整一条。开发！开发！拉！终于来了！我看到我的杆子已经横起来了。来，漂亮！什么鱼？草鱼！我今天打皮把草鱼打出来。我他妈条件翻一下。哇塞！哇！哈哈哈！要就不来，要来就是巨物啊！8天了呀！吃的上钩，我上钩钓的是一个浮，这里流水，让饵飘动起来。这个草鱼还是钓浮好使，底钩没中。来，漂亮！偷袭！双飞，还有一条，我操！还有一条，直接拿线，把线拿起来。哎，不要跑了！我去，双飞，这是我没想到的。哎呀，老板娘怎么样？要就不来个双飞。8天呀，8是个好数字啊！下面还有一条嘞，哈哈，这个草鱼漂亮了哦。刚好今天下午没事，把之前那个鱼竿搞起了。
扬起来。刚好遇到2个观众，又给我撞到了。今天刚开好缸就来了条鲤鱼，祝大家大吉大利哦！8天，你知道我这8天是怎么过的吗？点关注不迷路。昨天咱们不是在阳台干了条巨物吗？破了个记录。来吧，咱们继续。1颗玉米换1条鱼。来吧，抛下希望的第1竿。刚才是用这根家电里的浮膜宗，打开警报器，挂上。掉的是一手焖竿，连接着报警器，它一拖动就报警了，在隔壁的听得见。我愿称之为超级无敌偷懒焖竿钓法。咱们随便打一勺窝子吧，好吧，一勺就是半包。靠你头！咱们边吹空调边钓鱼哦，并不是我没有钓鱼精神，不守着，还是偷懒。你还有一个仔油带，钓宝啊，尿不湿。呀，吃了没有？不吃我就再等会儿。其实吧，还是钓鱼简单一点，带我懒一点哦。你的脸被谁抓了啊？是吧？给我黑卡，给我黑卡。你们不吃算了，有鱼吃嘞。来。啊！我去，绝对是在试探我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鱼已经给我钓起很精了，假动作。好久没吃桂鱼了，你钓得到不？吃桂鱼啊！这是我的秘密基地，一个10克的铅头钩。钓桂鱼嘛，不是有手就行吗？哇，今天水这么浑。空军，水太浑了。好，看鱼，别哭了，看鱼，看到我了，低头。你眼里都是你。看一下，你眼里都是眼屎，笑什么呢？促膝而谈。好吧，在家钓不到，咱们到外面来耍。现在我们到一个岛上，先来个10天半个月，好吧？你们都觉得我太安逸了，如你们所愿，现在来外面受苦。来个10号的线，这里面巨物是很多的，100斤的鲶鱼都有的，打一盆下去。钓底。有，小翘嘴，把它吃了。有搞你头，鸡蛋搞你头。好了，火腿搞你头，少放一点。好，咸了。鸡蛋火腿炒辣椒。大叔，是你让我做的啊！大夫啊，大夫，尝一下，怎么样？干嘛？怎么吃白饭，大叔？明天再炒给你吃啊！狗都不吃。下午鲶又没有抽到，咱们现在钓底，开始掐鱼。哎呀，终于开竿！多留一下，开始录像。实话实说，这个谁知道呢？你告诉我，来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连杆的黄尾。对的。哇！哎呀，抢你窝子里的鱼。有啊。抢窝子。钓的鱼。哎，怎么偷鱼了？好走，偷我的鱼是不是？嘿嘿，小偷。点关注不迷路。我这个钓法牛逼不？
宝宝，这里有人办酒，我们去吃一下席吧。哇，而且。好，100，邓先生，森林的森。你坐啊。好。看我带了个相机，以为我是摄影师的。我们去看一下新娘子。这个你下面应该是你妈阿姨叫我帮你拍照的。你好，百年好合啊，百年好合啊。当思念飞过夜空，缠绕指尖停留。我在那里好尴尬呀，我一个人，我能坐你这来的吗？就走了一个人啊。这好吃嘞，红包这个感觉，100块钱吃这么多，划得来喽。那还要吃一点。快吃。吃的好饱，走了，跟新郎打个招呼吧。来，新郎，节日早的，百年好合啊！对，早点不走的。走喽，我们回去喽，走钓鱼去。你们觉得咱们湖南的酒席怎么样？这100花的值不值？一直让我钓手竿，来吧，安排。好久没来这个钓鱼平台了呀，你们以为被拆掉了是吧？今天上午在水库钓空军了呀，咱们还是在家里钓吧，必须靠谱。像今天的水流还是有点急呀，这么急的水流，咱们只能钓一根闷竿了，不然你多大的铅坠都钉不住啊。你看这水有多急，今天钓一根新杆子，加掉你的浮沫中7.2米，绑杆烧的时候绑短一点，它就不容易缠绕。现主用个6号的，我看它的5米4只有116克，这么轻啊，还有2500克的钓重，也够用了。哇哦，确实挺轻了，我这根是7.2米的。钓包爷下来给我。你们看，钓这个海竿的话，它可以报警，我去哪里玩都没有关系的呀。但是钓手竿它需要一直守着，怎么办？有没有办法能让手竿也启动报警器啊？我有个好主意。先换一个这个很滑的支架，这里有滑轮，很丝滑。我这个办法既可以体验到手竿钓鱼的快乐，又不失优雅。哎呀，完美！咱们先需要一个欧尼钓，它可以自动刺鱼，挂一个嫩玉米，一个老台，随便选，让你们挑食。你看这个，是不是很丝滑？而且杆子又轻，它一下就可以拖走了。先绑一个石手绳，石手绳这里打一个结，咱们的报警器给它夹在这，完美的解决了在家里钓鱼那个遛鱼不好玩。这个可以报警，来吧，好下希望的第一杆。我酸，有时候看你们，等一下上雨了的话，就这样轻轻的一拉，就报警了。我在隔壁都听得见。搞你头！拜拜，上雨了叫我啊！你回来了，快抢！哎呦！不晓得是不是？我去，漂亮！终于来了！我这个钓法有用嘞！抓紧！不小。哇，看这个弧度，我去！你到上面拍，快点！这个弧度。等一下，鱼还没遛完。
哇塞！这下稳了，杆子立起来之后就稳了。上鱼了！我这个钓法牛逼不？不要怕！自创钓法，第一次就中了尾巨物。不，明天端午节是不是？啊，哎，上套鞋准备去捞鱼了。哎，邓老板，这条鱼交给你了。明天端午节能不能吃鱼啊？哇塞，发力了！哇塞，漂亮，这么大，好丑啊！哎，有点远呢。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哇，完成了360度了。什么鱼啊？雄鱼啊？鲢鳙啊？不可能哦！我钓的，回来！哦，等一下，不接，超头啊！哇，这个弧度，再溜一下，等一下，超鱼选手已就位。哇，这条可能是我钓过最大的了。回来。OK， 搞定。来，可以超了，超头啊！快准狠，来，1、2、3，哎，漂亮！又是端午节的巨物啊！我之前那条巨物也是端午节中的。哇塞！勾到一个上嘴唇，怎么样？你就说怎么说？哇塞塞！这是我们钓过最大的不？天哪，真的是愚公， OK。上次放了一条母的，6斤我估计，6斤，6.5， 6斤半。走去称一下。没法称啊！它会蹦。谢谢。你懂啊4斤，等一下了，不斤吧？我称好。 4斤多，我没看到你。啊，8斤6了，是吧7斤，我估计是6.5。 4斤3两。放到咱们的巧乐子里面，差点赶不上来这条鱼，冲了几波，它会把这个玻璃撞烂，我感觉。怎么了？哎，鱼走掉了，跑掉了。昨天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！今天端午节，去给老丈人吃，来个氧气泵。哎呀，也是钓鱼佬，爷爷也是钓鱼佬。最近钓的鱼有鱼没有啦？这个大不大？那这个大，8米1的这个好重，那你起蛮大喽。大不大我的鱼？最近没钓的鱼啊？好多，有这么大不了？钓着1斤多一条了。哎呀，抓不到了。395不迷路。